哎，这不要放这首吗？对啊。我听到我就想哭了。你不要说，我就想哭了。好，我觉得我先平复一下我的心情嘛。好，在我大概讲两个部分好了。第一个就是说我的感觉，然后还有就是说我先讲第一个，然后第二个讲我感觉。第一个就是说。我觉得我们一学期应该说一年过去了，然后从大三每个都升一年级，那我们即将毕业了，那我觉得这个时候除了是毕业的季节之外，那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这是一个感恩然后还有感谢的季节。从我们那时候上一届Kyoto Avis 刚毕业之后，我们又过了一年，然后今年快到毕业了，那我觉得说这一年里面 Club 的各位大家长都一直陪伴着我们，老师，然后牧师，那个 Chris、Linda、Sherry， 还有我们的 Jenny、爽哥，然后还有很多一些没有来到我们当中的人。那就说，我不仅代表我们四年级的毕业生，因为我们接下来就要离开天母，但可能还在台北县。那我觉得还要代表他的每一个小孩子，因为我觉得在这一年当中，每个都承担很多，然后也从你的身上学习到很多东西，然后也从你身上得到很多快乐，还有很多美好的记忆。那我觉得这是我们比较珍贵的一些东西。虽然说很大是即将离开的，但是我觉得很想要跟你说一声谢谢，还有就是说台下的学弟妹。我觉得你们要去感谢这一年来在他们陪伴我们，还有就是教会，不管是提供我们任何帮助的食物或是金钱或是等等方面的帮助，我觉得因为有教会这边的帮助，所以我们今天才有办法有这些东西，才把我们聚在一起。那我觉得最后就把荣耀归给神，好不好？第二件事。其实那时候你说要办欢送会的时候，我觉得那时候我第一个想法是，其实我不想要参加，然后我也不喜欢参加。当然这理由我之前有讲过的，说我觉得我们这是一个家嘛，那家应该跟我们一点都不合适，所以我觉得不需要办这个。但是其实最深的理由啦，最深的理由是因为，其实我非常舍不得离开你。哇，所以我不希望说我这个欢送会，不然我第一下也要水好了，好不好？也不要也要水。不要捏你就好了。所以我觉得最深的感觉是因为我不需要离开这边，所以我才会表面上不需要参加这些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再来了这两天其实我还是蛮挣扎的，我不管想要不要参加，这其实真的是我的想法，但是我觉得其实我。每次在参加一些聚会或迎宾会的时候，回去都觉得很难过。当然，可能是因为要分开或是要结束了。当然，虽然我们都知道说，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都会聚在一起，之后都会结束。但是，我曾经想有一个很愚蠢的想法啊，那时候想说，那每次都要这么难过，那我是不是我的人生就很平静就好了？我不需要很多老朋友，那我就好好就是跟几个朋友，然后就这样过一生。就我也不要大起大落，就是说我不要很风光的东西。不要很美好的东西，那很快乐的东西，因为这些的背面就让你改善嘛。因为你从我这要离开，从我这样，这是我那时候大一、大二的想法。可是当今天晚上，我觉得我踏进了 club 的时候，我在那边感受到大家聚在一起吃饭的快乐，还有我在搞革命，准备要上高明山来这边享受我们这精彩的那个。我突然有一个想法，就是说我之前的想法都不是。对不对？就想说不要来参加，或者是我不希望来这种比较令人难过的地方。那我觉得说很重要，就是享受在当下的过程。生命之所以有距离，是因为我们虽失去很多东西，但是必得回很多东西。哇，有不断成长日子，有欢欣雀跃的时刻。所以我觉得不要因为害怕离别，或者害怕
部分，那我们就只有清掉我们生命中最精彩的部分，好吧？那我觉得是我这四年来一个体会啊。那我觉得我们用我们生命很精彩、很深刻，那我们每个时间、每个记忆、每个时段，不管在哪里、每一个地方，都很用心的生活。那我就觉得我生命就算有欢乐、有悲伤，那都是你最宝贵的生命，好吧？那最后。我在陪你四年，我就学习到最好的一个东西，就是我觉得就是两个字，用心。因为当你能够用心在经营每一件事情，你所选择的每一件事情上面，不管是他也好，不管是你练习你的课业也好，你在这个你专长或是专心的领域上，你会有比别人一般的深刻。那这个就是成为你的生命中最独特的地方，还有最深的体验。我觉得我们现代人常常会一直忙，一直赶，然后每个东西都只是沾一点、沾一点、沾一点。但是有些同学发现，哎，我们大学四年回想起来，最精彩的部分，或是你让你最感动，你觉得学习到最多的方式，我相信很多大学生他没办法回答这些东西。只是我觉得我可以用一个月的时间，慢慢跟你讲，我在大学四年学到什么东西，或是得到什么东西。所以，不管是在克拉克的感觉，还是在我学校那边学习的东西。我觉得就是把自己的人生毫无保留的投进到你所想要从事的东西，那这样子你的生命是会慢慢一直累积向上的，然后你会觉得说你的生命会越来越精彩，而且越来越安定。你可以很开心的跟别人分享到底你的人生成长的过程，在从中学到什么东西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希望在这边学弟妹，祝福你们在未来的几年能够好好用心。好好用心的经营，是吧？我相信，因为有你的付出，啊，因为有你的帮忙，好吧？我们一起在这边创造一些很好的回忆，还有无法磨灭的记忆，啊！感谢各位，谢谢。